Everest. Yeah. This side is north side, south side. This side, north, south side. South side. Yeah. Oh yeah. Behind is Oh, north side. north side. Ah, 转山转水转佛塔，只为途中与你相见。 Good for you. Yeah, looks very good. Just it's a second year for us. Black Pine and I started the business here as a small company, and it's good. 雄伟的珠穆朗玛。Hello. Morning. Yeah. Morning.山山水水。再来点土豆，还有面条，帕斯的，我反正今天这还有面，还有面，还有帕斯的。杨队，递给我土豆。我操，太丰富了，这个啊！帕斯的，帕斯的。没有勺子吗？一个勺子没有。老赵喜欢吃的吗？先把谁把鸡分了？你把菜分我一点。菜。哎呀，这个菜太好了，这个菜谁不吃后悔啊？那绝对后悔。好，够了。谁不吃？这谁吃4个花卷啊？这什么？我。土豆。说出来是吧？我怎么今天的胃口好像反而不好了？那叉子到哪去了？他们没拿叉子吗？你不吃怎么样？勺子给那个谁拿走了，来把这个勺给你用。我这有一个。要点鸡关键是。你有鸡吧？给放里头吧。快拍！啊，视频，换视频啊！视频。我这是。这个，把拉近了拍。照亮，他只顾喊，他不拍吧？我拍了。就还把别当那个，这不就甩呢？就说嘛丢的呢，对对的水的嘛。那么有一水的我的，上去拍嘛。上去拍跟你讲，上去都没了。握把波结。我操，肯定看着他们很刺激。我讲我的也不能办的。
巨大雪崩啊！就是从这个位置，崩塌下来。Это пошли. Wing चलाको गर्नुदेखि यता जारी गर्नु है गाउँको खायो Yes. Thank you very much. 笑死我！这谁给我抹的？啊？看我的。是下巴准备往上运输氧气和物资。这天变得有点儿。今天往1号营地攀登，整个线路一开始还觉得还是比较辛苦，有点辛苦。整个后面就是我们源源不断在上升的队伍。机长从脚底下换，不要从上面换，上面很容易挂到包啊什么之类的。这一段就没事了，基本上缓一些了。尼泊尔时间1点钟，我们到达了道拉吉里顶峰。顶峰非常狭窄，队员们只能拥挤着坐在这个平台上拍照留念。天气也不是很好，下起了小雪。
一定要解组。Good morning. Ah, thanks. 今天呢，第一天到达 BC， 上午9点多到达，然后感觉状态还可以，基本上调整的还可以，休息的还好。据说这个傍晚风很大，现在已经在晚上的将近6点钟的时间，5点半吧，然后风已经起来了，现在帐篷被刮得呼呼直响。晚上希望在这种大风中能睡个好觉。